报数1、2.5，这是3。我跟你有同样的疑问，2.5出列，2.5是几个意思呀？啊，老师，我比他们矮一截，应该不能算整数。你就是比他们少一截，你给我报整数，听见没有？不是，报数1、2、3、4。哪个难题你出来？身高矮一截，音高能一样吗？来，毛豆起个调。1、你来，低了， 3、低了，低了。哎，对，就这样报，回去报数。 1、 2、3、3。别人一个音儿，你3个音儿，就你特殊是吧？啊，我们是一个整体，你们能不能相互配合一点啊？报数1、得毫无配合，故意的是吧？就喜欢出风头是吧？报告没有。没有就按顺序报，报数1、3、5、7、基数呀， 2、4、6。玩我呢是吧？报告老师，你没玩？没玩2、4、6的82，谁报的？老师，我总共就玩这1次。俯卧撑准备，哎呀，报不好谁也别想起来，我报数。 1、 2、3、 4、1、 2、3、点儿1、 4、1、 9、 2、6。把圆周率报完再起来呗。你讹什么？你拿肚子撑的你。不是报个数有这么难吗？我就2点要求：1按顺序报，2大点声，能不能做到？能就给我报数。 1、 2、3、Bravo。英文啊， 1、7、 3、做的说中文，啥1、3、没问题。动脑子啊。 8/4、10， 2有10%，小分数。